今天的故事跟一个长相奇怪的铁傀儡有关。玩家从网上下载了一张 MC 地图，进来后玩家与朋友史蒂夫出生在一座浮岛上，而隔岛相望，对面也是一座浮空小岛，上面可以清晰的看到有很多的钻石矿和青金石矿，并且玩家二人还发现对面有一扇传送门。两人大眼瞪小眼，思索片刻后，两人异口同声地说：盘塔。可能屏幕前有人不知道盘塔是什么意思，意思就是玩家二人准备去对面那座小岛上了，但是没有空中平台该怎么过去呢？玩家看了看自己所处位置的四周，这里有破烂不堪的桥，破烂不堪的树屋以及梯子，周围的建筑和设施没一个完好的，除了这几位看起来还算完整的村民。史蒂夫向玩家提议，我们必须要尽快修复这里，通往对面的小岛，走进传送门内的世界。两人信心满满，充满期待，开始了修复工作。玩家先是修复了通往树屋的梯子，上来后这里有个长物品箱，里面有一把钓竿和一把镐子，以及四碗孟婆汤和一些枯死的灌木丛，这摆放的位置还挺对称，这让有强迫症的玩家看了很舒服。史蒂夫上来后表示很满意这座树屋，提议将这里当作二人的住所，玩家举双脚赞成。两人站在树屋内遥望不远处的浮空小岛，那扇传送门就是他们的下一个目标。说着二人就开始收集大量的土块，准备搭建一座空中大桥，很快两人就搭建好了，开始出发。两人欢天喜地地朝着对面跑去，过来后两人并没有立即进去，而是先各自打量了一番眼前的这座传送门，接着便走了进去。进来后一簇簇火焰映入玩家二人眼帘，这里像是下界，但是又不太像，有很多的蘑菇树以及一座高塔在前方。史蒂夫不禁感叹，这有一种史诗级的感觉。两人并没有害怕，因为他们所处的是和平模式，所以不担心这里会有 MC 怪物攻击自己。两人的目标很明确，那就是这座高塔。进入塔内，只见这里布满了大量的蛛网，像是荒废了很久，并且楼梯也是破烂不堪，有些地方已经断掉了。玩家二人边修复边朝着塔顶走去，很快二人顺着梯子抵达了塔顶，上来后一个身影吓了玩家一激灵。我去，这什么玩意儿，乌漆麻黑的。玩家定睛一看，这个物体的形状像是铁傀儡，只不过怎么变成了这副模样，二人在 MC 从来没有遇到过。随后玩家在一旁的箱子内还发现了一个名字叫做死亡之钉的物品，玩家觉得这有些诡异，朋友史蒂夫总感觉接下来可能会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所以他建议玩家还是赶快离开这儿。就这样，二人没有过多的停留，立刻就离开了这里。出来后，外面竟进入了黑夜。怎么回事？朋友史蒂夫明明设置的是永久白天，两人正疑惑间，突然前方的大桥上出现了一个黑色的身影。这身影玩家总感觉似曾相识，这不就是那座高塔上的黑色铁傀儡吗？它竟然有名字，叫做死亡傀儡。玩家二人开始慌了，这乌漆麻黑的出现个这么个玩意儿还挺吓人的呀，并且还站在桥正中央，玩家二人瞬间都不敢过去了。但史蒂夫犹豫了片刻后壮着胆子跑了过去，好像没事儿。玩家也正准备过去，突然这个死亡傀儡便开始了移动，径直地朝着史蒂夫跑了过去。玩家惊慌之中来不及打字告诉朋友，他亲眼看着朋友史蒂夫被死亡傀儡控制，接着扔下了浮岛，随即一条嗝屁的消息出现。不过很快史蒂夫便再次重生，但那个死亡傀儡却不见了踪影。玩家赶快跑了过去询问史蒂夫该怎么办，但是史蒂夫一直呆立当场一言不发。前不高的预警，请屏幕前各位胆小的玩家赶快将五挂超牛打在弹幕上，激活弹幕护体。不论玩家怎么发出消息，史蒂夫都不回复。接着玩家一个回头的功夫，史蒂夫就消失了。玩家紧张的眼泪都快从嘴角流了出来，他惊慌中躲进了一旁的原石屋内，并用土块封住了入口，等待片刻，见没有危险，他便壮着胆子又走了出来。四处张望间，突然一个 ID 隐隐约约出现在屏幕中，那好像是史蒂夫，位置就在他们的树屋内。玩家赶快顺着梯子回到了树屋，上来后只见史蒂夫被倒挂在了树上，而下面有一口大锅，用来干嘛的我就不多说了。只见史蒂夫的身旁还有一块告示牌，上面写着你是下一个。那不就是我吗？玩家现在如同一条砧板上的鱼肉一样，只能等待着被宰割的命运。他决定逃跑，跑得越远越好，可是这里就这几座浮岛，他能跑到哪儿去？出来后只见这里散落着大量的生物掉落物，这一定是那个死亡傀儡干的。
玩家再次躲进了原石屋内，用土块封住了入口。没过多久后，那个死亡傀儡再次出现，他正在缓慢地朝着玩家靠近，玩家已经恐惧到了极点，他本能地大叫了一声：迪迦！接着一道闪电劈下，是他，光之英雄迪迦出现了。很快，死亡傀儡就嗝屁了。谢谢你，迪迦。哎，你说这事奇怪不奇怪？一提到 MC 中又瘦又高的生物，你最先会想到谁？本期故事也跟一个瘦长的生物有关，但它会不会是你认为的那个生物呢？好了，在视频正式开始之前，麻烦咱们新粉老粉动动你们可爱的小手，给视频长按点赞3秒钟的时间支持一下，谢谢了。由于新版本很多模组不支持，所以今天玩家选择了一个老版本。如往常一样，进游戏后玩家就撸树挖矿收集物资，并且还搞了一群小老弟跟着自己。走着走着，一大片的蜘蛛网引起了他的注意。这光天化日之下，青青草原之上，为何会出现大量的蜘蛛网？玩家凑了过去，打算一探究竟。过来后，这有一个不深不浅的坑，下面可以隐约看到有水。玩家犹豫了片刻，跳了下去。他的小老弟们没有下来，因为他们害怕水。玩家穿过了一个走廊，这不像是自然生成的矿洞，更像是专门挖出来的。继续朝着里面走，玩家在这里面发现了亮光。走近后，这是一间屋子。此时玩家开始有点心里发毛了，这并不是自己搭建的小屋呀，而且自己家的模组也并没有生成建筑的。继续在这里探索，玩家发现了更多诡异的东西。这间羊毛屋内有四只苦力怕，他们一直在盯着墙上的壁画，这看起来让玩家很恐慌。紧接着他又打开了一扇门，映入眼帘的是三头牛牛，他们好像正注视着地上的这块头骨。虽然玩家很害怕，但是他还是想看看这里还有什么奇怪的现象。继续朝下走，他又来到了新的房间，打开后里面有一只粉色的佩奇正在转圈圈，而地板正中央有一根红石火把和很多不辣的。头顶天花板上有很多红石块，玩家没有过多的停留，赶快离开了这儿。又打开了一扇门，这是一个深坑，不过也可以隐约望到下面有水。玩家接着又跳了下来，走了没几步又是一个坑，这些坑下面都有水，似乎有东西在刻意引诱着玩家。现在这个地方像是自然生成的矿洞，但玩家刚走了没几步，游戏画面就发生了变化。接着周围传来了一声声的怪响，像是某种生物发出来的。玩家已经恐惧到了极点，前方高能预警，请屏幕前的大家赶快将公屏打在我超勇上，激活弹幕护体。玩家一时慌张的不知所措，他跑到了一处死路，再次转过头来，只见不远处站着一个身影。那是什么？通过放大画面大约判断出这个身影很纤细，这会是什么生物？是末影人吗？此时那种令人发毛的嘶吼声还在不断的传来，为了安全起见，玩家并不想招惹这个未知生物，他想趁着他不注意赶快逃离这儿。但他刚挖出来还没喘口气儿，接着那嘶吼声仿佛就在自己的身后传来。回头望去，果然那个身影就在自己身后。玩家开启了逃亡模式，他一跑三回头，这东西到底是什么？直到最后一刻，玩家才看清楚了这个未知生物的样子。它是一只长得瘦高的僵尸。紧接着这个故事跟一个长相怪异的女巫有关。玩家小美正打算和自己的朋友小紫去探险 MC 中的 Badland Biome， 也就是恶地生物群系。玩家老玩家应该都知道，这种生物群系很稀有。为了节省路途中的时间，玩家二人选择骑马探险。但当他们进入到这片生物群系后，接二连三的奇怪现象便开始发生了。一座女巫的小屋突然出现在了玩家的视野中。这里怎么会有女巫的沼泽小屋？这不应该生成在沼泽吗？两人都觉得很奇怪，于是便打算进去看看。进来后，屋内有很多拉杆和按钮，还有很多红色的羊毛。难道这儿有红石装置？玩家打算去屋外看看，但是屋外什么也没有。两人随后又尝试按动这些按钮和拉杆，但是也没有什么事发生。
眼看着屋内没有什么有价值的东西，所以玩家二人打算离开这儿。可玩家刚出来回头的一瞬间，小屋上面赫然出现了一个女巫的身影，接着便瞬间消失。由于小紫出来的晚，她并没有看到，玩家赶快将自己的所见告诉了朋友。那个身影虽然皮肤很像女巫，但是又和正常的女巫长得不一样，玩家也说不出来哪里不一样，总之感觉很诡异。两人商量了一番后，还是打算离开这儿，因为玩家总感觉这里有什么不好的事要发生。可当两人准备骑着马儿离开时，那个女巫再次出现，她扔下了药水瓶，将玩家二人的马螺旋送上了天。这个女巫的能力也太强了吧，玩家和小紫都很害怕，他们顾不得犹豫太多，立刻拔腿就跑。可跑了不到50步，那个长相怪异的女巫再次出现，接着她朝玩家们扔下了药水瓶，玩家和小紫都被送上了天。通过刚才的画面可以看出，这个女巫的面容似乎受到了破坏，已经毁容了。在天上飞了一会儿后，玩家和小紫便快速坠入到了地下，接着两人慢慢的窒息，双双把家还呢。那您说这事儿奇怪不奇怪？残缺的生物相信大家也都看了不少期了，本期还是残缺生物系列。我先不说本期这个生物的名字，大家先猜一猜是谁。一，残缺的蜜蜂；二，残缺的北极熊；三，残缺的奶牛。好了，正式开始。故事是这样的，玩家加入了朋友老六的服务器，他在这里搭建了一个牛圈，并将眼前的这头奶牛命名为比利。很快老八和老六就来参观玩家搭建的牛圈，并和玩家讨论了这头叫做比利的奶牛今后的命运，是清蒸还是红烧，或者玩家一听不乐意了，既然命名了肯定就是宠物牛了，哪能随便伤害这么可爱的牛牛呢？老六觉得就算当宠物来养，那也不能只有一头牛啊，那得多孤单，所以老六决定再寻找至少一头牛给比利作伴。但老爸想养一只宠物狗，所以老六临走前，老爸叮嘱老六也帮自己驯服一只旺财回来。老六走后，玩家与老爸开始继续完善他们的基地。基地内有很多房间都是空的，所以他们需要制作一些其他物品来装饰房屋。在玩家不知不觉中，游戏内就进入了夜晚，但老六还没回来，玩家很担心他，便在消息框询问他什么时候回来。老六说马上就回来了，玩家这才放心。刚下楼，几只骷髅小白就出现在了屋内，不知道他们是怎么进来的，还好玩家身手不错，用卡门来消灭了这些小白。K.O. 很快老六就回来了，老六说自己这一路上被5个僵尸追杀，还有3个骷髅在疯狂扫射自己。两人激烈的聊天过后，玩家发现老八怎么没过来，两人正准备询问老八在哪儿，突然一个回头，老八已经出现在了屋内，吓了玩家二人一大跳。好了，玩笑也开得差不多了，也该入睡了。但是到目前为止，住所内连一张床都没有，主要是因为玩家三人所处的区域附近很难找到动物，那都被玩家当作宠物的牛也是找了好久才找到的，所以这是一个不正常的现象。只是玩家三人还没有意识到，这么大的 MC 世界为什么找不到其他动物，而恰好能找到一头奶牛。所以屏幕前的大家也都能知道，接下来那头叫做比利的牛肯定会发生什么不好的事。老六又继续出去薅羊毛去了，玩家和老爸在基地内等候。大约5分钟后，老六在消息框告诉玩家二人，自己已经尽力了，但是连一根羊毛都没找到。不过值得高兴的是，他找到了一只狼，并驯服了它。老爸听后很开心，因为他很想养一只宠物狗。老爸趁着老六离开服务器的这段时间，偷偷把这只旺财命名为自己喜欢的名字。等老六回来的时候，嘿嘿。两人展开了一场激烈的你追我逃。不过这样开心的时光没有持续多久，很快又一个夜晚到了。由于没有床，所以三人只能静静地等待着天亮。玩家闲着无聊，站在阳台上查看屋外的情况，不经意间瞥到了牛圈那儿有异常。狗狗旺财呢？好像就是没了。玩家又专门跑下来查看了一番，确实不见旺财的身影。他立刻在消息框询问老八和老六，但二人都说自己没有带旺财出去。
三人经过了一番激烈的讨论，但依然不清楚为什么旺财会凭空消失。于是三人打算各自分头出去寻找旺财。玩家拿着火把来到了一片树林中，接着他便在这儿发现了令他恐慌的一幕。地上散落着骨头，还有一些不辣的，怎么会这样？玩家已经吓得不知所措，他想让老八和老六过来看看，但老八和老六听到这么诡异的现象都吓得不敢来，他们让玩家赶快离开那儿。玩家正想往回赶，可下一秒前方出现了一个身影，放大视野后那竟是旺财，直接开始朝着玩家奔来。玩家吓得赶快调转身躯逃跑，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旺财怎么突然兽性大发了？待玩家跑到基地时，老八和老六已经做好了准备，他们都拿出了盾牌和武器开始攻击旺财。玩家被吓得站在住所内腿都软了。更加诡异的是，旺财的生命值感觉很多的样子。老八和老六攻击了好一会儿才解决掉他。玩家玩了这么长时间的麦块，第一次遇到这么离谱的事儿。三人在屋内又一番激烈的讨论后，便打算去牛圈看看比利，结果比利也消失了。三人都在屋内，所以不可能是他们其中一个人放走了比利，那么比利又怎么会自己逃出栅栏呢？老六觉得有必要三个人好好坐下一起开个会了，可是突然画风突变，老六和老八将矛头指向了玩家。因为过去的一天里，老八和老六都下入矿洞挖矿去了，只有玩家一个人在基地附近，所以他们两个怀疑这一切的诡异现象都是玩家干的。玩家这下可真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两位好朋友都不相信自己，只有屏幕前的大家知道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不过经过一番缜密的询问后，老六和老八选择相信玩家。三人随后便再次返回了基地内，可刚进来二楼就传来了奇怪的声响，像是木头摩擦产生的声音。玩家三人小心翼翼地上到了二楼，结果映入眼帘的是比利，可他的样子却被吃掉了一半。随着比利缓慢转过头来，玩家知道该大逃杀了。猎人游戏开始，这次才是真正的猎人游戏，充满着紧张与刺激。既然是游戏，那么总会有淘汰者。很不幸，老六掉队，眼看着自己的队友被这头残缺的牛牛 KO 掉，接着老六就退出了服务器。玩家和老八紧张的眼泪都快从嘴角流了出来，他们拼命的逃跑，最终跑到了这片橡树林中。残缺牛比利似乎没有追过来，本以为安全的玩家接着一个回头，朋友老八也嘎了。重生后的老八赶快建造了下界传送门，让玩家赶快来下界。玩家紧张的什么也来不及考虑，他只想传送的快一些。下来后，老六已经在此等候多时了，两人站在这里忐忑的看着传送门的方向。残缺牛比利应该不会进来吧，但没一会儿，一声熟悉的低吼声在二人身后传来。回头望去，残缺牛牛比利已经站在了身后。本期还是有关残缺生物系列的一期视频，老规矩，在视频正式开始之前，大家先猜一下今天的残缺生物是谁。一，残缺的恶魂；二，残缺的狐狸；三，残缺的羊。这是一个晴朗充满着花香鸟语的一个清晨，老六从美妙的睡梦中醒来。昨晚他和自己的一些朋友们在自己的住所聚会，其他朋友们一大早已经离开住所，现在只剩下了小美与老六。两人正谈话间，突然门外一阵急促的敲门声传来，是老八，他正骑着一头奶牛。我的好兄弟，你看看我的马儿帅吗？这可是我花了20绿宝石从菜鸟那儿买来的。大兄弟，你的坐骑是很帅，但是你确定这是一匹会产奶的马吗？看得出来，老八现在应该神志不清。老六和小美将老八安置睡下后，便各自忙碌。一天很快便过去了，第二天一大早，老八便早早起床。由于昨天自己玩得太嗨，所以给老六和小美添麻烦了。在表达了歉意后，老八便急匆匆地离开。老六目送着老八离开后，自己也开始了新一天的忙碌。不知不觉中，一天又过去了。傍晚时分，老六正坐在沙发上发呆，突然老八像受到了什么惊吓一样冲进了他的住所。
不好了，老六老六，我在树林中发现了一只被吃掉一半的生物，它很吓人呐。老六感觉有些不可思议，他感觉老爸在搞恶作剧，因为老爸经常这样。老六并没有把老爸说的放在心里，但这次老爸给老六的感觉不像是装的，看得出来老爸很是惊慌。于是在老爸走后不久，老六与小美商量了一番，决定出去看看。老六，老爸怎么啦？我也不知道啊，不行我待会出去看看吧。那你可要小心点哦。今晚的月色十分的明亮，并且狼嚎声格外的大。王家一个人拿着灯来到了老爸叔的那片树林附近，很快他便在这儿发现了异常。这儿有骨头和不辣的，老六觉得有些诡异啊！他赶忙回到住所，叫上了小美一起。小美，我在附近的树林里发现了异常，你快跟我过来看看。什么异常啊？两人观察了一番现场的情况后，小美表示很害怕。老六，我有点害怕。老六想了想，还是让她先回住所吧。那你先回去吧，小美，我一个人调查。那你可要小心点哦。前方高能即将来袭，请屏幕前各位胆小玩家赶快将我超勇打在公屏上，激活弹幕护体吧。玩家望着周围这漆黑而又寂静的环境，突然他感觉背后传来了一声怪响，转过头去，一只样子古怪的羊窜了出来。可以看到，这只羊是一只残缺不全的羊。玩家本能的开始调转身躯逃跑，最终他躲在了水下，逃过了这只残缺羊的追击。玩家躲在水下，大气儿都不敢喘一下，目送着残缺羊远去后，他才赶快返回住所。可他没想到的是，进入住所后的一幕让他惊呆了。这只残缺羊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进入到了住所，而小美已经嗝屁了。老六来不及悲伤，他只能再次慌忙的逃窜。当他逃到一处河流中时，残缺羊停下了追击的脚步，看来他不会游泳，而玩家也得以幸存了下来。 MC 老玩家都知道，在现如今的 MC 版本中有很多被猫将移除的生物或者物品，今天这期视频就与一个生物有关。据说他已经被猫将在正式发行版本中移除了，但今天却出现在了玩家的世界中。玩家和自己的好友 Yuda 正在他们的私人世界游玩。在剧情正式开始之前，咱们还是老规矩，大家先评价一下本期玩家的纹理包和光影怎么样。一，非常不错。二，非常一般。两人的住所坐落在一片繁茂的树林中，两人站在屋内正在观赏着游戏内的风景。此时朋友 Yuda 告诉了玩家一件诡异的事，他在早些时候游玩时在主世界发现了大量的烈焰粉，这就很奇怪。烈焰粉是击杀烈焰人获得的，但是烈焰人生活在地狱，怎么主世界会出现烈焰粉呢？玩家听后也觉得有些诡异，玩家询问 Yuda 发现烈焰粉的地方还有没有其他东西。 Yuda 告诉玩家旁边有一扇地狱传送门，是自己很久之前就搭建好了的，那么也就是说烈焰人从地狱通过传送门来到了主世界。这也太不可思议了吧。两人一番商量后决定收集一些物资制作装备后去下界看看。朋友 Yuda 扔给了玩家一身铁甲。此时游戏内正值夜晚，并且下起了瓢泼大雨，周围的树林中出现了大量的僵尸，玩家二人只得先解决掉这群僵尸。玩家左手拿着火把，右手拿着石剑，展开了一场激烈的战斗。大约五分钟后，玩家回到了住所。此时朋友 Yuda 不知道怎么了，突然问玩家索要自己给他的这身铁甲。玩家表示不理解，
你已经送给我了，为什么现在又要回去？询问后得知，原来是昨晚朋友优达在与僵尸对战时不幸嗝屁了，自己的物资全没了，他有些气不过，就想拿玩家出出气儿。嗨，多大点事儿。随后二人正式踏上了去下界的征程，但奇怪的是，两人走进传送门后等待了好长时间都没有加载进去，这是怎么回事？两人都感觉这很诡异，随后二人又多次尝试走进传送门，都无法传送至下界。这是个假的传送门？不应该啊。游戏气氛逐渐紧张了起来，无奈二人只得先返回住所。之前朋友 Yoda 在传送门旁发现了大量的烈焰粉，现在又无法进入传送门，这太让人匪夷所思了。前方高能即将来袭，麻烦咱们超勇玩家赶快在公屏打出我超勇，激活弹幕护体。很快二人在不知不觉中，天色又进入了夜晚，今晚的月色十分的圆亮，玩家推测白天传送门无法正常传送，会不会到夜晚就恢复正常了。于是二人决定去传送门再试试，可穿过一片树林时，玩家在树林中发现了一个身影。那像是猎焰人，但是两人在附近找了半天都没有发现他的身影，于是二人决定返回住所。回来后，住所内外多了很多火焰。当玩家二人进入屋内后，隐约听到二楼有火焰燃烧的声音，玩家忐忑地顺着梯子上到了二楼，结果一个浑身布满黑色斑点的猎焰人就在木床上，接着他便朝着玩家冲了过来。小飞困难呢？哎，你说这事奇怪不奇怪？事情是这样的，在一个夜晚，玩家如往常一样外出检查屋外的蜂巢，但是奇怪的是没有发现一只蜜蜂的身影，并且蜂巢也没有满，所以蜜蜂都哪儿去了？朋友阿文让玩家去附近的树林中找找，看看是不是蜜蜂都出去了。玩家拿着火把和铁剑，谨慎地在这附近观察，但是一番转悠过后，附近除了一些夜晚出没的 MC 怪物，并没有发现一只蜜蜂的身影。安全起见，玩家打算等到天亮再去看看。第二天很快便到来了，朋友阿文也外出探险回来，两人随后一起对附近的树林进行了搜寻。玩家二人分头寻找，按理说蜜蜂应该不会跑距离蜂巢这么远的地方，玩家之前游玩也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一番搜寻后并没有发现蜜蜂的踪影，当玩家爬到一棵树顶观察时，异常出现了，好像不远处的洞穴内隐约出现了蜜蜂的身影。玩家赶快告诉了朋友阿文，但是阿文觉得这不太可能，他从来没有听说过蜜蜂会在漆黑的洞穴内生活，他觉得玩家会不会是看错了，但是玩家觉得自己并没有看错。两人随后便在洞穴旁汇合，观察了一会儿后，两人决定进去看看。这处洞穴并不幽深，进去后走了没几步就到了尽头，除了一些蜘蛛以外，这里并没有看到蜜蜂的身影。两人就这样一直找到了天黑，都没能发现一只蜜蜂的踪影，这也太奇怪了吧，好端端的蜜蜂怎么都凭空消失了。两人决定先返回基地，回来后朋友阿文的电脑不知道怎么回事，突然杀毒软件提示电脑扫描出病毒，所以他打算先退出游戏去给电脑杀一下毒。待朋友阿文离开后，玩家决定入睡度过黑夜。啊，又是美好的一天呢。玩家如往常一样将该干的事情干完，接着便等待着朋友阿文回来。不过闲着也是闲着，玩家决定再出去找找蜜蜂，他觉得蜜蜂不会凭空消失的，肯定是躲藏在哪儿的。看了看天色还早，玩家便出发了。很快他便在距离住所不远处的一棵树上发现了新的蜂巢。 What? 什么时候这儿多了一个蜂巢？玩家还以为自己看错了，他立刻返回住所，回来后发现栅栏内的羊儿都嗝屁了。玩家慌了，发生了什么？大白天的羊儿怎么都嗝屁了？正当他疑惑间下意识抬头看向住所时，住所内好像有一个身影，像是一个飞行生物。玩家紧张的心都快悬到了嗓子眼儿。回到住所一番排查后，并没有看到有什么东西，而此时朋友阿文也回来了。玩家非常焦急不安地向阿文诉说了他不在的这段时间世界内发生的异常。阿文听后并不太相信玩家，他怀疑是玩家故意将这些羊儿解决，想恶作剧自己。很快黑夜便又到了，两人站在住所内开始互相讨论游戏内的异常到底是怎么回事。朋友阿文觉得这一切都是玩家故意搞的恶作剧，因为蜜蜂消失的时候自己在外面探险，羊儿嗝屁的时候自己并不在游戏中，所以这一切都是玩家干的。
王家真是哑巴吃黄连，有口也难言。此时游戏内电闪雷鸣，下起了瓢泼大雨，两人决定先睡觉度过黑夜，剩下的天亮后再讨论。可一觉醒来，天色没有发生任何变化。这下朋友阿文开始觉得玩家说的可能是真的了，难不成游戏内真的出现什么故障了吗？既然黑夜无法度过，两人随后商量了一番，决定出去调查调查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前不高能预警，请各位超勇玩家赶快将我超勇打在弹幕上，激活弹幕护体。正当两人准备出去时，突然一只蜜蜂飞了上来。这只蜜蜂是红色的，就好像全身沾满了blood，看起来极其的诡异，并且很快便朝着玩家二人发起了袭击。两人迅速从水上基地逃了出来。躲进了岸边的木屋内，这是一只血色蜜蜂，看来其他的蜜蜂消失以及动物嗝屁都与它有关。玩家二人还没来得及思考应对的策略，下一秒窗户就被破坏。玩家二人再次开心的嗝屁了。这是一期有关于扭曲恶魂的新一期视频。玩家与朋友老八正准备开启今天的生存实况，但是突然老八有事就退出了服务器，玩家只好自己游玩。很快他就发现了那熟悉的方块，这不是故障方块吗？可是挖掉后却是沙子。为什么自己的世界内沙子变成了故障方块？是因为自己今天的纹理包存在 bug 吗？很有可能是区块加载出现了问题导致的，而正巧自己今天到网上随便下载了一个纹理包，所以玩家没太在意。不过接下来他又发现了一个新的异常，这个坑里面竟然有火。这有点不太对劲。随后玩家准备在附近排查一番，这不排查不要紧，一排查新的异常出现。当玩家走到一片草坪上时，他下意识转身，突然看到不远处的天空中似乎漂浮着一个身影，但是随后瞬间消失。玩家很确定天上刚刚绝对漂浮着一个身影，像是恶魂，但是恶魂怎么会出现在主世界呢？又观察了一会儿后，天色也渐渐暗了下来，玩家决定先回住所，但是一觉醒来后外面还是黑夜。What？ 什么情况？玩家走出住所后才发现月亮似乎一直没有移动。老玩家都知道月亮不移动意味着什么，服务器内肯定有什么不好的东西了。玩家开始紧张了，他将屋外插满了火把照明。由于有过丰富的经验，所以玩家觉得这一切异常现象肯定与白天出现的那个神秘身影有关，于是他决定再好好调查一番附近的情况。没一会儿的功夫，那个身影又出现了。这次玩家很确定那是个白色的身影，他很害怕。当他返回住所时，突然周围又传来了诡异的叫声。这声响绝对不是 MC 中应该有的。就在玩家紧张的不知所措时，朋友老爸回来了。玩家向老爸讲述了他不在的这段时间内服务器发生的种种异常。老爸听后觉得很不可思议，不过他建议玩家可以出去将服务器的密码更改一下，顺便看看服务器的在线列表。玩家照做了。没一会儿，玩家再次返回了游戏，服务器的在线列表只有他与老爸两个人，并且服务器密码也已经更改，应该不会再出现异常了吧。但是两人走出屋外后，月亮还是没有移动。玩家随后向老爸描述了那身影的外貌，是白色的飞行生物，像是恶魂。但是老爸觉得恶魂怎么可能来到主世界，因为玩家并没有搭建下界传送门，就算搭建了下界传送门，以恶魂的体型他也根本进不来呀。两人随后又在住所附近搜寻了一番，并没有发现有传送门。两人接着再次返回住所，这次回来后住所内的床都不见了。两人随后上到了屋顶，发现这凭空多了一块白色的混凝土粉末。游戏气氛又开始诡异了起来。随后更加离谱的事情发生，玩家喂养的羊儿们全部莫名的嗝屁。难不成服务器被人黑了？玩家之前也经历过类似的遭遇，但是这次这个感觉和前面的经历不太一样。他已经将服务器密码更改，并且服务器在线列表也没有其他玩家，所以这不应该是其他玩家的恶作剧。就在这时，那熟悉的叫声再次出现，似乎是从矿洞外发出的。两人再次上到了地面，果然还是那熟悉的声音。他们随后来到了沙漠区域，这里的沙子都变成了故障方块。你还别说，这在晚上看起来还挺好看，但是两人的目的不是欣赏这些沙子，而是需要找到那诡异声音发出的物体。就在这时，那熟悉的声响再次响起，那东西好像一直在跟着玩家二人，玩家二人去哪儿，他就会在哪儿。
两人随后又尝试制作了床入睡，但是发现依然不会度过黑夜，看来现在床已经没有用了。这诡异的声音像是一种吟唱，越听越让玩家感觉头皮发麻，老八也实在受不了了，两人打算尽快离开这儿。可接着他们发现了一座村庄，但是这村庄的样子很不正常，玩家二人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村庄，这看起来极其的诡异。不过老八判断出来了，这是老版本的村庄。两人在这一番探索后并没有发现村民的身影，他们很有可能已经被解决了，但是谁会解决掉他们呢？僵尸苦力怕肯定不可能啊。此时玩家也发现了新的异常，那就是明明游戏不是和平模式，为什么外面看不到一个 MC 怪物的身影？很有可能是那个白色的像恶魂的东西干。两人随后爬到了屋顶周围观察，正在观察间，突然玩家有一种不好的预感，一个回头，身后果然出现了一个身影。这东西的样子很恐怖，玩家二人本能的开始逃跑，游戏气氛已经紧张到了极点。玩家这次看清楚了他的长相，这应该是扭曲恶魂。老粉们之前应该都看过有关于他的视频，两人头也不敢回的一路狂飙，随后他们躲在了一处洞穴内。玩家和老爸都不想再玩下去了，这个游戏太吓人了，两人一时不敢轻举妄动。在洞内张望了一番后，确认安全，两人打算继续逃跑。可下一秒，扭曲恶魂出现在了玩家身后，两人再次开启了极限大逃亡。他们跑着跑着，跑进了一片黑森林中。扭曲恶魂似乎没有再追来，但是他很快就会赶到，玩家二人必须要想办法彻底解决掉他。接着两人在一棵树上发现了奇怪的标志，上面写着帮帮我，但是当玩家试图挖掉它后，才发现它无法挖掘，似乎已经生长在了树内。这不是最恐怖的，最恐怖的是这里有很多这样的标志，上面都写有文字。老爸已经害怕到了极点，他不顾玩家的感受，毅然决然地再次退出了服务器。玩家思考了很久，自己到底还要不要继续玩下去，但事已至此，为了屏幕前的粉丝们，玩家拼了。他忐忑地走出了黑森林，可刚走出去，一枚大火球就从天而降，吓得玩家再次返回了黑森林中。扭曲恶魂似乎拥有透视眼，他总能知道玩家的位置，并不断地发射出火球攻击玩家，玩家只能疯狂地走位，所幸他技术还算不错，再次逃过了一劫。接着他发现了沙漠神殿，他丝毫没有犹豫地躲了进去，并迅速地将入口都堵了起来。但是还有一个地方他没封住，那就是头顶这个出口。玩家站在这里望着这个出口，正在思考要不要去封住。下一秒，大量的火球从前方袭来，扭曲恶魂就在外面。玩家再次不断地走位，躲避了危机后，他瞅准时间又溜了出去，展开了新一轮的逃跑。这次他躲进了一处矿洞深处，这里扭曲恶魂应该进不来吧，但是一直待在这儿也不是个办法。又等了大约五分钟后，玩家试图作死走出矿洞查看，上来后洞口出现了一块告示牌，上面都是乱码，不过有一个英文单词玩家看懂了，这是扭曲的意思，看来是扭曲恶魂留下的。玩家迅速地检查了四周的情况，扭曲恶魂很有可能就在这附近。为了确保安全，玩家准备还是继续藏进矿洞内。可当他刚准备进去，扭曲恶魂正在矿洞中朝着他飞了过来。又一轮新的逃亡开始，扭曲恶魂就在玩家的头顶上空。玩家划着小木船，拼了命的划。他边跑边抬头观察天空中的扭曲恶魂，但是奇怪的是，扭曲恶魂一直没有朝他发起攻击。跑了没一会儿，系统提示朋友老八又加了进来，而扭曲恶魂也似乎消失了。玩家打算返回住所与老八会合，看来老八还是够仗义的，他虽然很害怕，但是依然能克服恐惧再次加入服务器，陪玩家一起面对。玩家随后向老八讲述了他这紧张刺激的逃亡过程，老八听后对玩家投来了羡慕又佩服的目光。但是玩家不知道的是，其实老八才是幕后操纵者。老八不断地夸赞玩家胆大，让玩家充满自信。接着他告诉玩家，他在住所外发现了异常，随着老八打开屋门，玩家主动凑上前去查看，而老八则是迅速躲闪。接着扭曲恶魂便朝着玩家冲了过来。本期故事到此结束。